乡亲大家好，我是曹启宏，祝大家中秋节平安快乐，团圆欢笑，幸福就跟着来。中秋节有很好的团聚的时间，把握那种亲情在一起，无论你是郊游或者烤肉或者共同谈天说地说过去的事情，那就是美好的回忆了。那在夜光底下说到大家小朋友的时候的点点滴滴，那是多幸福的事情啊！陪老大人陪厝内人抬杠，这是上好的。万年溪的走道木栈道是全家人扶老西幼，有时候推着轮椅，哇，看到那个景实在是很感动。但是不要烤肉啦，烤肉到别的地方去了哈、哦。这个地方是全家人啊，上咱的老大人哈，也是带咱老大人在散步。哦，我看到伊偌感动呢，所以大家爱利用迄个优点。啊，不要用那个木栈道，而是走到在烤肉，主动人在行，如何？